迎收看3分钟系列图面的教学，我是大大，不要废话，马上学会 ，Let's go！ 今天来教大家一个电话中的声音效果，没错，就是你现在听到了这个声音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个效果怎么制作。先将你的声音档拖移到时间轴，然后去裁切你要电话中的声音区段，点选这个区段，我们来到基本声音的对话，然后我们在 EQ 这边勾选，这里有一个电话中，把它数值拉大，这样就会有一个电话中声音的效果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那它这个除了电话中以外，还有很多很多的设定，你都可以去玩玩看，试看看。以上就是今天的电话中声音的效果。有需要的朋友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及开启小铃铛，有你们支持是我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。再会啦，拜拜。